在地上大条来看，今年4月有一台阿里山林铁的工停车经过阿里山国家森林游乐区新木站的时阵，因为列车长控制无好势，去损坏着铁机路。即马就有人出来指控讲，阿里山林铁甲文资处拢无通报，阁无处理。毋过文资处这边是否认暗砍这件代志。 明年就要变成全线通车的阿里山林业铁路，是阿里山推动观光真重要的交通设施。不过有民众向媒体投讲，今年4月林铁的工程车因为不认道操作性误，伤到铁机路，到今拢无好好处理，让人真烦恼铁路的交通安全。今年4月28号，阿里山林铁工程列车张姓列车长因为操作转侧器失误，发生急刹，列车并未出轨。 阿里山车站当天就依规通报，并且登录安全管理系统。林铁文资处表示，迄天有登录入去安全系统内底，但是因为不是重大，也是一般行车事故，所以铁道局嘛发文要求改做后地机处理错误事件。为了要改善这个情况，即马林铁嘛全面加强操作不认道的规定。自10月1日起，实施阿里山林铁全线转侧器方位统一的措施。 目前也继续在沿地起雾地区增设辅助灯号。针对民众认为有暗扛的情况，林铁文资处讲已经暗算伫11月16要来召开考核会议，检讨相关的责任，嘛有配合铁道局的要求来通报，绝对无暗卡。记者林慧婷，家己报道。